由金玉光白亮旗开真心打造的六十七大型本土情景剧《家族勇敢兵》开播，揭露咱家己的连续剧，发生到勇敢记的家庭故事，轻松幽默舞台头，出彩于咱身边的故事，用雕塑为演绎流笔杂作，还录到细细的乡音乡情等享受欢乐。故事情节曲折生动，人物开海高桥，表现形式生动，点亮了咱金玉界民风民俗时代变迁，传递社会正能量。情景剧《家族勇敢兵》现在向创社会发布正式下集等级零，下集方式包括多剧当涉及刷屏、专门定制剧目、特约广告播出等等。形式多多，优惠多多，爱家充足。详情请咨询电话：86695110，86695113，86691379。